年进前嘛是无国柑上市大出的时间，今年无国柑因为相当的关系，产量一粒减真济，品质煞共款搁较好。即马推出100%无国柑的果汁，啉起来酸味酸味，亲像初恋的滋味。 用水洗过的木果柑，每一粒拢金细细，看起来是足好食款的。但结伫咧树仔顶的木果柑，外表乃亲像是穿一领白衫同款。果农讲，这是因为木果柑的肉较幼粒，为着要避免互日头来晒受伤，才会伫柑仔皮顶悬来喷一层碳酸钙，就亲像人伫抹日头果同款。咱的木果柑啊，是咱所有的柑橘类里面啊。 它算是皮最薄。中华花潭乡，因为我八卦山山脉气候较稳定，互种出来水果品质比其他的所在搁较好。不过今年受到暖冬的影响，产量有减少，但是品质却是搁较好。受到我们天气剧烈的变化来讲的话，今年以我的园区来讲，我们普遍性大概减少大概将近30%。柑橘类在后期的话，它最忌讳就是水，所以今年因为缺水，所以我们今年的品质来讲的话。 还不错。规片的木果柑透过空翕的镜头看起来是真把水。为着要让民众有无同款的选择，果农嘛有开发100%新鲜的果汁，饮起来是酸甜好滋味。旧历春节进前最后一波的柑仔类的水果上市，果农透过友善种植的方式，同时培养对土地有好处的野生菌，用多样性的行销，就算产量较少，嘛会当开创另外一种商机。记者综合报道。